今天是11月1号，然后我是急诊的门诊夜班。哦，不对，现在应该是11月2号了，12点半。被打电话叫起来，现在准备下去看病人。我现在终于体会到什么叫做仰卧起坐了。对，就是刚刚下去看了一个节目下出血，就是那出血点就真的是一丢丢。我晚上1点钟的时候，他非要来看，我要一言难尽。然后现在呢，就是刚看完他5分钟之后我上来，现在又来了一个。今天我又是手术夜班，我真的会戏。现在是凌晨1点多，现在准备做一台手术，对，就不知道几点钟可以结束。我的内心是非常悲痛的。我通常觉得晚上做手术很违背人性，因为就真的会很困。但是呢，有些时候又病情需要，希望早点下台。手术还蛮顺利的，大概1个小时就做完了。除了说这个患者今天准备的时间有点久，上台很慢以外，其他都非常非常顺利。我的天呐，现在已经是3点10分了，马上奔赴值班室睡觉，应该是可以睡到天亮了吧。夜班下，跟我的小伙伴们来露营火锅。咱们上次露营也是在这儿，然后今天天气真的超级无敌好，天都是那种紫紫的。欣赏一下今天的落日。我好久没有出来玩耍了啊，真快乐。你会不会用啊？咱是新的哈，咱就是说，然后椰子鸡，我觉得咱们真是不嫌累了，整一大通，还不如去店里吃一顿，就感觉不一样。哎呀，是不是？这不会炸吧？我很害怕。不会，你看饭店里面都用多安全。那你拿远一搞一下，好吧？用张共享自行车挂这个灯是我觉得最离谱的。来拍一下食材。好。这个经不上新鲜否？还行。来拍一下。可以哦，有2个，那可以够吃了。还有妥够吃。椰子水，然后配料，还有一瓶味酱油。哎呦，好多。咱今天就在学校食堂里洗菜，也很离谱。椰子鸡套餐加土豆，对，金针菇，咱们还买了1包生菜呢。可以并到这个套餐，非常不错。并过来干啥？不用，这样。你一会儿要放其他吃的。啥呀？所有的吃的都放这儿。你那些熟食。可以的。好。哎，接着。可以。哇哦！好。手震。中大百年孝心多感人。天哪，人真的多的离谱啊！学校还建了博物馆，好学校里有博物馆，我觉得太牛了，太牛了！就气味很重。在学校里还能挖出文物来，这咋说？风水宝地。这个南校园科技综合楼啊，包括广寒宫啊，这些都有出土一些文物，而且它年代跨度也非常的广，它从汉代到近代到隋唐都有文物出土。对，那您看像这里这3件呢，还是从宜乐路教师公寓出土的。对，好牛啊！清远南峡徒步。启迪一下最近在急诊上班受伤的心灵。哇哦！山脊线穿梭，咱们现在就是已经过了第3个吧？上路哎！
登顶，哇，相当不错。今天基本上就是在家做卫生和躺着。本来原计划约了朋友去徒步的，但是他们都割了我，哎，所以这个周六也没有什么户外项目，就加了一个下午跑步，这是我买的新鞋，我的新跑鞋。我觉得颜色还很不错，是有粉色，还有这种浅绿色和米色吧，所以整体看起来就是超级的清新。我买了穿了几次，但是我还没有穿它去跑步，就趁今天下午还算有空吧，也好几个月没跑步了，就顺便去黄花岗公园小跑一下。我觉得穿机能袜是真的有用，但是它就是真的很勒，而且我觉得机能袜不能贴皮肤穿，当然也有可能是我买的这个比较 low， 我感觉每次贴皮肤穿的话，它就会有点起红疹，所以还是会穿瑜伽裤，然后再穿这个机能袜，就是它把小腿绷得紧紧的，跑完之后呢，小腿好像就不会这么的酸胀吧，反正我觉得多少还是有点子用的。黄花岗公园这两天又在装饰，放了很多非常好看的菊花，但是还没有装饰完成。他们搞了超级多的花，中间这边已经装饰的还蛮好看的，不知道啥时候开放。就我觉得它这个公园还挺不错的，就是不同的季节都会搞不同的这种主题，就是对这个居民非常友好。11月份的最后一天我昨天晚上刚刚夜班下，真的非常的开心，因为我这个月终于上完了6次夜班，12月份就是我在急诊的最后一个月了，我还有4次夜班，所以倒计时了内心就是非常的开心。今天呢，准备出去徒步，走一个广州的室内线路，就是有一种坐牢很久，终于可以外出放风的那种快乐。胆子已经越来越大，可以随便找野路走了。野路走下来是龙头山森林公园，哇哦！